晚上好，晚上好。哎呦，天呐！大家晚上好，好，太久没见了，2个星期半个月没见了吧？晚上好，晚上好，好多好多了。今天还是有一点点小咳嗽。我本来3、4天前我都快好完了，就是除了带点咳嗽就没了，但是这两天我的鼻子又堵了。我现在说话带着很重的鼻音，我没有鼻子，很难受。但是我呼吸很正常，你看我两个大鼻孔，出气的一点问题都没有，但是它就是里边堵着了，对，它里边就堵着了。用热水的蒸汽熏一熏，好使吗？然后我现在唱歌就是能唱一点歌，但是我没有中音了，我没有中声区了，我中声区已经废了。我现在只有低音，还有一点点的高音，然后其他的就废了。现在就是个破锣嗓子。对，现在只能唱低音歌了，就越低越好。哎呀妈，一直在咳嗽。大家都是低音炮是吧？怎么来个低音炮应该唱的歌？美人计到底是谁的美人计啊？蔡依林的那个吗？还是应该认不出你这个，对我，你不跟我说，我肯定认不出。没有，我不会唱《美人计》，不会唱，可以低八唱是吗？等我研究研究吧，最近在研究很多新歌。对，等我好了之后，给你们搞点整点新玩意儿。色的秋天，静静的河边，恋人的呢喃，投入的双眼，相爱的危险，刀割在眉间，血流在胸间，无味的甜。耶塞尼亚，耶塞尼亚，你撕开我的心脏，却不说话。耶塞尼亚，耶塞尼亚，我抱紧你的身体，装疯扮傻。
战火的流星将刹那缠绵，紧闭的双眼看不破誓言，没有了面包，久违的流浪，吉普赛的女儿在风中坚强，耶塞尼亚，耶塞尼亚，你带着我的戒指，风吹雨打，耶塞尼亚，耶塞尼亚，离别后天空沾满你的惩罚。耶塞尼亚，耶塞尼亚，你撕开我的心脏却不说话。耶塞尼亚，耶塞尼亚，我抱紧你的身体装疯扮傻，我抱紧你的身体装疯扮傻。哎呦我的妈呀，果然这个只能唱这个歌了呀，唱别的歌都没声音。不是什么叫什么叫，我看一下那这话怎么说来着，什么叫看麦上这个名字就知道他整什么新活了，什么意思？嗯，我不气质担当吗？对不对？难道我不是气质担当吗？你这说的我好像，对吧？就每天给你们整一些奇奇怪怪的东西呀，对吧？那个怎么说呢，只是我的这个气质吧，就是可能领先于时代吧，只能这么说啊，太领先了那个气质。就可能多年之后，就是大家都对吧，都喜欢那种东西。我我也这么觉得，我就超前于时代了那个东西。我一直在喝白的，真的，我最一直在喝白的，我都干两瓶了。谁家皮的论斤啊？呀，等一下，我把那个东西，皮的怎么不能论斤了？你把它放到那个不都是论斤来的吗？这个 BGM 是啥 ？BGM 是王朝，上下五千年，今朝开万象。哎，一直在咳嗽，我的天哪！我听你们有人说，就是听咳嗽，听到咳嗽会跟着一起咳，是不是真的？是真的假的？
那我还是那我还是闭了麦壳吧。我已经开始咳嗽了，你现在看到咳嗽就听到别人说咳嗽两个字就已经有那个反应了是吗？就身体已经会做出应激反应了是吗？那我就不客气了，关麦开麦挺麻烦的，真是。你不是狼的那狗吗？你怎么又贴我？那不谁都贴呀？不谁都贴，真是的，见谁贴谁是吗？我跟你说，要是，就是，阿丫这边要是改名字要钱的话，你这个，你估计得破产，我天哪！真的，但凡改名要钱，你就破产了，我跟你说。对，你可以把名字什么改成我是一麦的狗，哎，这个就对吧？你这个就可以瞎贴了。那看我给你出个主意，对吧？对吧？这样不管谁在上面都可以贴，是吧？雨露均沾，对吧？多好。然后后面咱们满汉又来了一个老师，名字叫一麦，啊，完了。要是没有的话，我不介意把名字改成一麦，你知道吗？到时候我把名字改成，我以后就是满汉一麦古风歌手。海狗。笑得我都想咳嗽，我海狗可还行，我的天哪，真的有毒哦。一麦的一麦在吗？对吧？以后这多有意思啊！天哪，我知道我已经在某某炫水了。我网上买的那个药啊，天哪，它就不发，太难了。现在是不是没有药卖了？哎，我之前本来都想着就是咳嗽要好了，我之前都快好了，鼻子也不堵了，就带点咳嗽，我都想着咳嗽好了，我就过来给你们唱唱，大家一起喜羊羊的。天哪，这结果现在咳嗽了，太难了。对啊，我也主要是那个药不是我自己买的，是我爹给我买的，我爹。就是说他们那边就找了一个那个朋友，他们的朋友就是医生嘛，一个医生，然后就买了些药，像什么鱼腥草那个合剂啊，还有个什么可比清什么的。说我妈说她吃了那个之后已经好了。小蝴蝶他们在群里抓我都抓不到，他们好笨。这个阿狗说你们好笨。阿狗说你们好笨。这你们要是被抓，这阿狗被抓到了不被拖出去
不被拖出去暴揍一顿。我不用驱寒，我到我就是就是喉咙跟喉咙跟痒，哎我的妈呀！对啊，他这又改了。哎，我好好奇啊，他的签名是什么？我看一眼啊。宠物市场不多的是吗？宠物市场很多的。应该是治嗓子，我吃那个，我感觉就是治嗓子炎症什么，我之前什么咽炎片也吃了，然后像什么蔓延舒宁也吃了，蔓延舒宁就是那个含片，就是吃的时候就不咳嗽，吃完好了，好家伙他又开始了，哎真棒，哈哈。就跟着一块咳嗽，哎呀我的天哪，太难受了。不过现在好挺多的，就是之前咳嗽是嗓子疼，然后带着肺一起震动，你知道吗？我没有，我妈他们找的就是中医。他们找那个朋友就是中医。上午是洛洛的狗，然后变成了莫茨的狗是吧，然后就是然后又变成狼狼的狗，然后又变成了我的狗。哎呀天哪，三姓家奴。哎呦天哪！你这个跟吕布有的一拼啊！我天哪，吕布都没你这么狠。哎我的妈呀，吕布都只改三次，你这一改四次，你这超前无古人后无来者。哎，这还真的是前无古人后无来者，我天哪！我要不要跟老师们说一下，古风来领养小狗了，上麦就可以领养一只可爱的小狗，可爱的小狗，古风有狗。哎我的妈呀，还有去乐团又干什么，放心吧。哎呀老板来了，老板要不上来那个一下，老板现在嗓子怎么样？不怎么样，好吧。大家都不怎么样，我现在好羡慕，就是我现在就很羡慕腾妹，你知道吗？就是他无症状，那我很烦。对呀，我就很烦，就是无症状，放个酒精欢迎曲什么。好嘞，我看一下啊。
怎么样？欢迎老板，欢迎老板。这酒精祸害脑神经。哦，我看一下，我是不是还给？哦，我还给老板卖币了，我打开了。哎呦我操！有点害怕，你知道吗？有点害怕。已经打开了，已经打开了，能听到了。现在已经没问题了，没问题。就主要不知道，就是老板虽然在这里，但是不知道他是真在这里还是不在这里。可能这就是威慑力吧。哎，我天哪！我现在觉得这首歌怎么两分钟这么长啊？这首歌才两分钟，我以为四分钟了，好长啊！这首歌怎么这么长？不知道为什么我就觉得它好长，你知道吗？小城啤酒节吗？我之前没有听完整版，我也没有听完整版，我就听了一点点。哎，咱们应该续个费，因为不懂变通。没有，我不知道怎么去。哎，守规矩守惯了，哎。太规矩了。我看他唱个啥呢？要续个费，该续费的。对啊。我现在这个状态，小城啤酒节那啤酒容易漏气，你知道吗？那啤酒容易漏气，就容易不好喝，就那啤酒都会跑气儿，你知道吗？我看一下啊，找个什么。那我想找个好玩的歌。喜羊羊一下。喜羊羊那个叫什么来着，我忘了。啊，这个。对，应该唱这个。好嘞。什么样的喜羊羊？
我们是一群小小的羊，小小的羊儿都很善良，善良的智慧的草原上，蓝蓝的美美的晒太阳。虽然邻居住着灰太狼，虽然有时候没有太阳，只有羊村里有音乐，长长的跳跳的都疯狂。大白菜、鸡毛菜、空心菜、油麦菜、绿的菜、白的菜，什么菜炒什么菜，喜羊羊、美羊羊、懒羊羊、沸羊羊，什么羊都喜羊羊。狼来来来来，狼来的日子很平常，狼嚎的声音像饿得慌，小小的羊儿爱吃草，必要时也不怕跟狼打仗。我们虽然是群小小的羊，每个节日都一起歌唱，阳光、空气、青草和花香，齐齐地、满满地在草原上。大白菜、鸡毛菜、空心菜、油麦菜、绿的菜、白的菜，什么菜炒什么菜，喜羊羊、美羊羊、懒羊羊、沸羊羊，什么羊都喜羊羊。鸡毛菜、空心菜、油麦菜、绿的菜、白的菜，什么菜炒什么菜，喜羊羊、美羊羊、懒羊羊、沸羊羊，什么羊都喜羊羊。呜呜呜呜啊，那个提醒一下阿狗，你该改名字了。对，我就对你的名字要及时改，你不及时改的话，不能不好听。